唯有彼此尊重才能合心，能相互感恩，就会发挥爱的力量。在日常生活当中，要时时不忘感恩、尊重、爱。有爱就懂得尊重，有了尊重，自然会表达那份感恩，以这份善的循环对待周遭所有的人，将小爱化为大爱，散播到世界上的每个角落。爱好自己的心，在感恩中付出，慈爱是报恩，付出是感恩，用尊重心对待，不分别他你我，和谐聚小爱，尊重成大生命，不再有阴霾。感恩是水，尊重是河，感恩尊重向世界洒满爱。施工上人常说，围城人生耐米良能，付出越多就越有感受，心也就能越宽阔，越谦卑。